由美国亚洲旅行社所举办的台湾精致互动之旅的亮点可以说是互动的行程，有花莲水莲部落猎人学校的野外求生同埋陷阱制作，还有去到位于宜兰的长屿有机农场亲自体验采茶、炒茶同埋制茶的过程。刚才听到农场的老师跟我们说有关采茶那些，使我们懂得了应该怎样去采茶的技术，使我很有新鲜感。对我自己来说，我都很有兴趣，一会儿自己要亲自制造我自己的茶。花莲水莲部落猎人学校教了他们怎样在野外利用现有的材料制作工具，例如制作水鑿、编织竹篓、设计陷阱，令到他们在野外有食物可吃，有水可饮。挺好的，挺好。如果真的遇到这样的问题的话，那我们现在就上了一堂课咯，是不是？那这些情形通常只怕万一啫，但是你有了这个概念的话，就帮助了很多咯。Well, it's fun because like, it kind of surprises you. Why you catch it, so. 采茶的游客们由如何认识一心二叶，同埋如何采摘、捏茶、油茶，一一亲身体验，感受到农家的乐趣。